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思维健康。今天呢，我们专门做一期特别节目，就是看看我们在医院里面看到的糖尿病人都是谁。今天我请来的嘉宾呢是周医生。杨医生，那我介绍一下周医生哈。周医生呢是我们北方医学中心的内科主治医生。周医生呢在中国大陆的哈尔滨医科大学毕业，又在中山医科大学读硕士研究生，在美国著名的范德比尔特大学呢做研究最后呢在纽约做了内科的住院医生现在呢是我们北方医学中心主治医生。周医生在加入北方医学中心之前一直都在医院里工作，所以呢他见过很多有糖尿病住院的病人。好，谢谢周医生来参加我们节目。谢谢景德邀请我来参加你们思维健康的节目，很荣幸。好，节目正式开始之前呢，我们首先感谢一下台湾生技公司对我们思维健康节目的支持。好，周医生，咱们言归正传哈。那您在这个美国医院工作和在中国大陆医院工作有什么区别吗？主要的区别呢，我觉得在这边的医院里呢，它不仅是就是给病人一个疾病的治疗，出院之后呢，会有一个更好的随访，还有一个社会的支持，这样的话就是更好的防止病人能够反反复复的住院，而且会有一个系统的一个治疗方案。周医生，在你们医院里面，糖尿病病人多吗？非常非常的多，可能超过1/4的病人都是和糖尿病直接或者间接相关的一些病人。当然，美国他们也做过自己的一些调查，其中就是25%的住院患者都是跟糖尿病直接或间接相关的。而且这个医疗费用也是非常恐怖的就是因为美国它差不多有3000多万人的那个糖尿病的患者，差不多美国人口的10%。那这10%的患者，他对医疗资源的那种消耗也是非常非常惊人的。那每年的医疗资源的消耗差不多有4000个亿，那差不多就是1/4的那个医疗费用都被这个直接或者间接的糖尿病患者呢给用掉了。所以我们说这个数目非常惊人。那其中25%的住院病人都是和糖尿病相关，所以就是对糖尿病的预防治疗其实是跟我们每个人都息息相关，对整个社会的影响也是非常的显著的。哇，1/4真的是很多的病人哈。这个观众朋友们，如果您对糖尿病还不太熟悉的话，其实简单的说呢，就是由于各种原因造成的血糖升高长期的血糖升高呢，造成我们身体的血管器官的各种各样的损害，那么造成一系列的并发症，从大脑到肾脏到心血管是吧等等，产生了非常严重的后果这些后果呢，待会周医生再给我们介绍。那么糖尿病呢也有2种原因一种呢是遗传的原因很多呢青少年很小的时候就有糖尿病，我们把它叫1型糖尿病，主要是一种自身免疫性疾病损害了胰岛。胰岛不能产生胰岛素胰岛素的任务呢是把血糖带到细胞里让它发挥作用，它不能产生胰岛素呢，那么这时候血糖就在血液里面，细胞不能利用所以呢会出现非常典型的消瘦、多饮多尿多湿，同时呢人又比较消瘦。第二个呢就是更多的就是2型糖尿病，这些糖尿病病人呢他通常是成年以后发生的他们都比较肥胖，肥胖的结果呢就是他对胰岛素呢不敏感，那么不敏感胰岛呢就要大量的生产胰岛素，这时候呢这个血液里面的胰岛素也高，血糖也高细胞对它呢越来越不敏感，那么就造成了2型糖尿病那你们在医院看到的这个1型和2型糖尿病的比例怎么样？绝大多数都是2型糖尿病的病人，更多的就是说我们在治疗它跟2型糖尿病病人相关的并发症的一些治疗那可能大概就是占95%左右都是2型糖尿病，可能有5%左右的是1型糖尿病。1型糖尿病病患者呢，因为他们相对来说比较年轻，所以呢，他的并发症呢还没有出来。所以就是最常见呢，就是1型糖尿病的患者，他住院的原因呢，就是因为他可能胰岛素的应用出现了问题，他或者是说他几天都没有用药了，或者是说他的有的1型糖尿病的病人，他用那糖尿病的那个胰岛素泵，那个泵呢出现了一些问题，所以呢身体的胰岛素就不足了，本身这些病人的胰岛素就严重的缺乏，所以他就会引起糖尿病酮症酸中毒，这个是
就是可以引起生命危险的一个，就是非常严重的一个 condition 哈，一个情况。2型糖尿病有的时候它也会引起这样的，就是跟酮症酸中毒差不多高糖的这种状态，它只是说它没有到达酸中毒。这样的病人其实很危险，我们基本上都会把他们收到那个重症监护的这些病房去进行治疗，因为它需要很严密的监护他的血糖啊，还有一些电解质的一些情况，而且需要就是给大量的输液呀，又给静脉要给补那个胰岛素，这些是就说也是一些1型糖尿病的病人住院的一些常见的情况。那他肯定有一些诱因，就比如说他有一些感染的情况啊，就是有的时候他用胰岛素，但是呢，他可能感染，身体是一个应激的状态，他的胰岛素需求就更多。那我们也要治疗他的这些诱发的原因。那我有一个朋友啊，他是2型糖尿病啊，那么他这个就出现了你刚才说的那个酮症酸中毒的情况。那我觉得他发病前的各方面精神压力都比较大，那么他就出现了比较严重的状态哈。那个你如果进到他家里，你就闻到那个苹果味儿，烂苹果味儿是吧？那些烂苹果味儿，实际上呢就是那个酮症酸中毒的情况，是吧？对，是蛮危险的，因为病人有的时候他会严重的发展成就是酮症酸中毒的昏迷，他可能昏迷了，如果家里没有人知道的话，那个病人可能也很有可能就在家里就走掉了。是的，那我们的朋友呢及时得到治疗，所以呢性命无忧啊。但是呢他出现了一些比较严重的并发症，其中一个并发症呢就是视力减退的非常厉害。对，您在医院里面看到的都有哪些并发症呢？糖尿病的并发症呢，它一个是说它影响大的血管，它也还有影响一些小血管的病变。大血管的病变，它主要就是对心脑血管的一些影响。所以说，有一些糖尿病的病人，他可能出现了心梗啊、脑梗啊这些症状，还有一些就是外周的那些大血管、外周下肢动脉的一些阻塞呀这些。那对于微血管病变的话呢，可能主要影响刚才杨医生提到了哈，就对视力的影响，因为它对视网膜的影响是非常，就是引起的后果比较严重，它会引起就是非增生性啊，还有一些增生性的视网膜病变，还有一些就是对黄斑的一些部位的影响，所以很容易引起失明。这是为什么我们会告诉病人每年都要去找眼科医生去进行眼底的检查。那就是说，它小血管病变呢，也会引起他的肾脏，我们叫糖尿病肾病。那可能在住院的病人有的时候来的时候就是肾功能衰竭，再就一个就是它会引起的这个神经病变，糖尿病那些神经病变啊、腿麻呀、脚麻呀什么，就是这些症状。这种大血管的病变肯定会影响到肢体，是吧？我记得以前有个病人呢，他因为糖尿病啊，不得不截肢哈。糖尿病引起的这个原因哈，因为糖尿病截肢其实是占整个截肢患者的差不多70%。哇！就是说，只有其他30%会因为什么外伤啊、车祸呀，其实70%都是因为糖尿病的这个并发症。因为你想，糖尿病它一个是它神经病变啊，它对病患者呢，他的脚对外伤啊、温度啊、什么这些痛啊都非常不敏感，再加上他的一些血管的病变，所以他那个血供也不好。他一旦受伤之后呢，他的伤口的愈合特别缓慢，然后呢，就是这个。他可能有的时候他自己又不感觉到，他的那个伤口在下面可能都已经烂到很严重了，他自己都还不知道。所以就各方面原因就是引起他可能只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溃疡，然后发展到骨髓炎，那最后治疗就是不好呢，可能就是发展截肢。有的患者呢，就是我们看到一开始前几年来的是截个脚趾头，然后呢再过2年又开始把整个脚截掉。然后最后呢，就看到整个就是下肢都没有了。其实对患者的那个生活质量是非常有影响。那您说这个他怎么会让这个糖尿病啊发展到这种地步呢？他为什么没有尽早的采取措施呢？按理说我们治疗的方法现在也很多，是吧？有药物的是吧？有这个降糖的药物像二甲双胍，还有这个胰岛素直接的补充，是吧？那么当然了，你如果不敏感，你补充再多胰岛素也没什么用啊。这里面呢，我们就要讲到我们这个台湾生技公司的这个产品叫泰稳当，它实际上呢就是苦瓜胜肽，它是台湾医学院的一个研究成果，它有它自己的专利。小分子的肽实际上就是一个氨基酸的一个组合。那么它起到一个什么作用呢？它就起到类似于胰岛素的作用，它能够促进呢把糖呢带到细胞里去。那么这样的结果是什么呢？就是细胞有能量了，所以人的身体呢会感到能量比较充沛。第二呢，把血糖带进去以后呢，它就降了血糖了。
那么它起了第二个作用。那么因为身体对胰岛素不敏感了嘛，那么苦瓜胜肽呢就起到了一个血糖搬运工的这样一个作用啊，所以呢大家不妨可以呢尝试一下这个苦瓜胜肽。当然了，各种各样品牌比较多，大家可以选择。那么对于这个台湾生技的产品呢，对我们思维健康的朋友呢，你如果购买台湾生技的产品呢，我们还有特殊的优惠，当然了，对我们频道也是一个支持。那周医生，我们回过头来讲哈，这些病人他怎么能够让这种病发展到这个程度，都有哪些风险的因素呢？为什么导致这些人要去截肢呢？糖尿病呢，它不仅是平常用点药就可以了哈，就是有的病人他可能就是说，一个是病人他需要能够遵守医嘱哈，就是每天能够按时用药。那这个糖尿病其实它的血糖的控制对于预防它产生糖尿病的并发症，还有就是说一旦它产生并发症之后呢，能够防止它延缓它并发症的进展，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从早期就要开始，这个病人要紧密的和就是医生来合作，然后早期的把他的这个血糖能够控制好。那对于除了血糖控制好之后呢，那我们就是整个去防止它并发症的发生。那我们就说它的血脂的控制啊，血压的控制啊，还有他每年要进行，就是像我刚才说的，去看眼科医生进行眼底的检查呀，还有去到足科医生那里去看足科医生。因为刚才讲到了，就是说截肢的那个率那么高，那这些患者其实我们都会告诉他，他不仅是要用药，他个人的就是对这些并发症的知识也要非常了解，因为他只有了解了这些知识哈，对他才能够更好的跟你配合。因为他自己在家里也要每天进行检查他的脚的情况，经常的检查。老人他自己不方便的话呢，他的家里的人要帮他检查。而且我们经常会告诉患者，有的脚趾甲它会向里边长，那向里边长的话，它会就把那个脚趾旁边的肉就会被容易引起感染。那这些就是说都非常细的东西，所以我也觉得就是有的时候患者要跟这个医生来紧密的配合哈，这也是一方面。那一方面就是说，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杨医生他办的这个节目非常非常的好哈，因为医生和患者呢只有可能20分钟、30分钟每次就诊的时间，那我们在不停的给病人做指导啊，怎么样子去预防他的并发症，怎么样防止并发症的发生。可是时间真的是非常有限哈，我们也会有专门的那个糖尿病的那些educator， 可是还是不够。这就是为什么糖尿病患者的这个并发症一直在有。那这个我们杨医生做的这个节目哈，他就是说对普通的民众的这样的一个教育，它其实是扩展了我们这个对患者的这个进行指导哈。就像我们今天办这个节目，其实我非常有荣幸能够来参加哈，就是我们能把这种基本的知识让患者知道，他知道反反复复的我们这样讲，那也会对他这个有这样的意识哈，他就会对他更好的进行指导，然后怎么防止他去发生这么不好的、这么严重的并发症。是，谢谢这个周医生哈，这个支持我们思维健康节目，同时呢也感谢北方医学中心对这个节目的支持。北方医学中心呢，它是位于纽约州中城，在 Orange County， 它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又完整的医学中心。因为它是把我们思维健康这个理念应用在我们每一个医疗部门里面，有家庭医生帮助小儿、妇女和老年的病人。那么同时呢，我们还有理疗科、中医科、针灸科我们还有医学美容和医学外科，非常符合我们思维健康理念的这样一个医学中心。所以欢迎大家呢来了解和就诊。那我们回过头来再说这个预防的问题哈，这个到了医院这已经是比较严重的了，是吧？那么这种病人，你发现他们有什么样的特点吗？比如说他们是哪一类的糖尿病病人？那么他们在生活习惯上、家庭这个遗传方面等等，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刚才讲到了哈，就绝大多数这个住院的患者呢，都是2型糖尿病的患者。最常见的也就是说，他们已经糖尿病诊断了很多年了，绝大多数都是他没有很好的去跟医生进行配合，糖尿病控制的非常不好，这些是最常见的这些病人。这也因为他的血糖控制的不好，他的并发症控制的不好，那可能这也是比较常见的住院的一个原因。糖尿病它相对来说是一个免疫功能是低下的患者哈，所以他对感染各种各样病原体的感染之后的对他的影响非常大，就是一旦他有一点感染，
这些患者他就是说发的病情也比较严重，所以很多这样患者都需要进行入院治疗。那最常见的就是刚才我们讲到的一些皮肤软组织的感染、骨髓炎啊，还有就是尿道感染。平常一个我们普通的人哈，一个尿道感染可能看看医生吃几天抗生素就好了。那这些病人，糖尿病病人的话，他尿道感染有的时候不及时控制，它可能引起一些肾的脓肿啊什么之类的。所以好多病人尿道感染他就可以要住院。还有就是肺炎呐，还有一些胃肠道的一些感染。您刚才提到那个肾功能衰竭的问题哈，这个糖尿病病人发生肾功能衰竭这个事情常见吗？还是蛮常见的。因为尤其是长期的血糖控制不好的病人，这是为什么我们就是在门诊的时候每年都会查他的尿蛋白的情况，就是通过尿蛋白也可以反映出来，就是说他的肾功能的影响。每年都会查他的肾功能。这些病人就说你就看见他的肾功能，如果血糖控制不好，就会越来越严重。尤其说他要有其他的疾病，因为心脏的原因呐，或者是其他的一些感染的原因，他尤其用药，因为他的肾脏就是说功能就是已经到边缘的那个阶段，就是快到肾衰边缘的阶段。有的时候一些他出现心衰，你要给他用利尿药啊，或者是他出现一些皮肤感染，你要给他用一些抗生素，这些药物可能对肾脏都就是一个打击。那就很容易就把它给 push 到那种需要就是进行严重的肾衰，需要洗肾的那个状态。对。那人到了洗肾的阶段，是不是很痛苦啊？那生活质量非常受影响。你想，你一个星期要3天都要跑到那个就洗肾的中心去，那你做什么事情，就是工作就基本上是没办法去做了。那么1型糖尿病呢，常常是先天的遗传的因素为主哈。那么2型糖尿病呢，是可以预防的吗？我觉得2型糖尿病其实，因为我们刚才谈到了，就是糖尿病的患者非常多。其实，在美国呢，也有很多的糖尿病前期的患者。那这些患者呢，他血糖高，但是呢，他还没有到确诊糖尿病的那个阶段。那这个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期。在这个阶段，如果我们很好的去控制病人的饮食啊。去进行锻炼呢，还有对其生活调整，其实这些病人是可以预防他走到那个糖尿病的阶段的。说到这个糖尿病的前期啊，真的是非常重要。这个前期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身体对胰岛素已经不太敏感了，血糖开始升高，那胰岛素呢也开始升高，但是呢，它虽然胰岛素升高呢，它还是达不到把血糖降下来的作用，所以胰岛就要不停的增加这个胰岛素的分泌。因此呢，就会造成胰岛的疲劳，这时候呢，它就不能够产生更多的胰岛素，在这个时候呢，血糖的飙升就比较厉害，那么就会把这个糖尿病的前期呢，推入到糖尿病的阶段。它们虽然叫前期，其实呢，只是一个连续的一个发展的过程并没有本质的区别。所以呢，不要认为是前期就可以不重视，其实呢，到前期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把它当成真正的糖尿病来对待。那么这个糖尿病的预防我们在以前的节目里讲过哈，饮食是非常重要的含糖高的是吧？有各种各样添加剂的加工食品等等，那么都会对我们胰岛造成很大的负担。如果你有家族史的话，你在这方面呢要尤其的小心如果出现了问题呢，你可以先用比较自然的降糖的方式是吧？减少身体的炎症减少这个血糖的这个飙升的机会使用一些中药的营养素包括我们以前介绍过的中药提取的黄连素其实有非常好的降血糖作用。我们今天介绍的苦瓜胜肽台湾生技的产品泰稳当，它也是有这样的作用，所以大家一定要预防为主。那么在我们百方医学中心呢，我们特别重视预防这件事情。那我们回过头来再说这个糖尿病的问题哈。那么人这个运动和精神压力跟糖尿病有关系吗？当然有关系，就是说在运动的过程中，它是可以把血糖给降下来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都会叮嘱患者要每天有差不多半个小时或者到40分钟的这个运动的时间，然后每个星期有3到4次的这样的锻炼。应激的话呢，就是其实是大家经常忽略的一个问题就是精神紧张、精神压力。我自己是医生对我自己个人健康来说，我都没有太注意到这个精神压力其实对我们每个人身体的这个方面的影响。
那可能近几年我才自己可能在健康上有一些问题之后，我才意识到精神上的压力不是只是我们说的就是精神上的，其实它会对我们的身体啊各个方面都会产生我们潜移默化的影响，只是我们看不到而已哈。那可能杨医生在这方面会更有经验哈。对，精神压力它实际上说让我们身体产生所谓的这个压力激素了，实际上就是这个糖皮质激素。这个激素产生以后呢，它也会造成血糖升高造成脂肪的这个堆积，然后呢，脂肪细胞对我们的胰岛素又不够敏感，所以呢，它实际上本身它就是起到了一个升高血糖的作用。所以呢，这是一个精神压力的问题。还有一种情况呢，在我的行医当中，我特别注意的一种叫比罗廖症。这种比罗廖症的病人呢，因为他缺乏 B6 和锌，他承受压力的能力特别差，所以呢，任何事情都会让他产生很大的压力。那么实际上呢，不仅这个 B6 和锌的缺乏造成免疫功能神经功能的缺陷，同时呢，也让他产生更多的这个应激的激素反应。所以呢，这些情况呢，都是可以预防和治疗的。好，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感谢北方医学中心和台湾生技公司泰稳当对我们节目的支持。我们以后还会请各方面的专家来上我们的节目，给大家进一步提供健康方面的资讯。好，谢谢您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转发、点赞和订阅。端倪世界，守护健康，我们下次节目再见。